大家好，歡迎來到今日頭條，我是主播小飛。今天是4月15日。美國司法部上周五發出的新聞稿揭露了一起令人震驚的生物材料走私案。印第安納大學前中國籍研究員向有王承認從中國走私大腸桿菌質粒 DNA 入境美國，被聯邦法院判處4個多月監禁及罰款，刑滿後將立即由移民暨海關執法局遣返中國。案情之所以格外引人關注，在於向有王的藏匿手法極為刻意，他將這批生物材料藏在女性內衣當中，企圖蒙混過關。更關鍵的是，他持 J1 研究學者簽證入境，而在申請簽證時，他隱瞞了自己中國共產黨黨員的身份。根據世界新聞網的報道，向有王已依聯邦法院裁定認罪，除監禁與罰款外，還需服滿1年緩刑。聯邦調查局 FBI 對此案進行了深入調查。這起案件再次引發各界對中國共產黨藉由學術管道滲透美國科研體系的高度警覺。大家想想看，一名黨員身份的研究員，持着學術簽證進入美國頂尖大學實驗室，攜帶未申報的生物材料，這背後究竟有冇組織性的背景指令，正是當局持續追查的核心問題。近年來，美國政府對中國籍學者從事可疑科研活動的案例查處力度持續加強，這起判決正是當局對學術間諜活動保持高度警戒的具體體現，也向所有持簽證赴美研究人員發出了清晰信號，任何隱瞞身份、走私敏感材料的行為，都將面臨嚴厲的法律後果。哈薩克斯坦境內近日發生了一系列令外界高度關注的抗議行動。根據 X 上的 InterNews 4月15日的推文，19名哈薩克活動人士因公開焚燒中國國旗、燒毀習近平畫像，抗議其親屬遭關押於新疆集中營，目前面臨最高10年有期徒刑的指控。自由歐洲電台更揭露了一份中國駐哈薩克總領事館發出的密函，顯示北京當局正向哈薩克政府施壓，要求對這批維權人士採取法律行動。這批人士的家屬均為新疆哈薩克族裔，因被認定為分裂分子相關人員，遭北京當局關押。此事件揭示了北京當局如何將其鎮壓新疆族裔的黑手延伸至中亞鄰國境內，藉助外交壓力讓他國政府代為打壓異見人士。國際人權組織對此表達強烈關切，認為哈薩克若依從北京要求重判這批人士，將嚴重損害其人權聲譽。這起案件也進一步揭示了北京當局透過外交施壓，控制海外少數族裔維權活動的慣用手段。美國財政部長貝森特近日在多個場合明確發出警告，點名包括中國的銀行在內，任何購買伊朗商品的機構或國家，都將觸發美國的2級制裁。貝森特同時表示，中國即將無法再從伊朗獲得石油。這番強硬表態是川普政府對伊朗最大壓力政策的延伸，目的在於徹底切斷德黑蘭的石油收入來源，迫使伊朗重返核談判桌。與此同時，副總統曼斯也公開表態，轉述川普的立場，只要伊朗承諾放棄核武計劃，美方願意讓伊朗融入世界經濟，實現繁榮發展。這一胡蘿蔔加大棒的雙軌策略，清楚勾勒出川普政府對伊朗政策的整體輪廓。對北京當局而言，若中國銀行繼續為伊朗石油交易提供金融服務，將直接面臨美國制裁，這對中伊之間的能源合作構成前所未有的壓力，也再次凸顯美國財政制裁武器在國際外交中的強大威懾力。近350萬頁的愛潑斯坦相關文件陸續公開，持續引發國際社會廣泛關注。根據 BBC 的報導，這批龐大的檔案揭示了已故美國富商傑弗瑞·愛潑斯坦與多名政商界及皇室人士之間的往來記錄，其中涉及的姓名橫跨多國，部分當事人已公開作出回應與澄清。值得關注的是，馬斯克的胞弟金巴爾·馬斯克的名字也出現在相關文件中，被指曾由愛潑斯坦介紹認識女性，此事在國際媒體間引發廣泛討論。在相關法律動態方面，美國佛羅里達州一名聯邦法官裁定，駁回川普總統對《華爾街日報》提出的100億美元誹謗訴訟。該訴訟起因正是《華爾街日報》的愛潑斯坦相關報導。愛潑斯坦案已成為近年來西方社會揭示精英階層不當行為的標誌性案例。這批文件的陸續公開，不僅牽動各國公眾的目光，也持續考驗着多國政商人物的公信力與法律責任。以上是今日新聞摘要，感謝你的收看，我們明天同一時間再見。